咱煞接要用主的祈祷文来祈祷伫咱的酒杯后壁面吼。有的人若较无熟，咱看酒杯后壁面主祷文。愿伫天日的爸，愿你的名圣，你的国临到，你的旨意得成，伫天日亲像伫天日。阮的日子今仔日互阮，赦免阮的辜负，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，无得触阮入地狱，着叫阮脱离迄个歹个，因为国、权能、荣光拢是你所有，代代无尽。阿免。这是咱要来看一位的圣经。伫路加福音第5章1节到11节，伫咱的圣经这本红的圣经第88页吼。这个时阵呢，我要请咱的黄兆凯长老来带咱来读这段的圣经。这段的圣经就是真有名的，得到鱼，亲像得到人，亲像得到鱼。路加福音第5章，耶稣徛伫建尼撒勒的湖边，众人下客伫伊身边，要听伊讲上帝的道理。又看见2只船停伫湖边，掠鱼的人离开船只去伫西望，有一只船是西门的，耶稣就去甲讲你将船舵透开，小可离开花林，伊就坐伫船顶来向众人来讲道理。讲了后，伊对西门讲将船甲驶去较深的所在，落网来拍鱼。西门讲先生啊，阮掠几暝拢掠无，你一句话，阮听你的话，阮来落网。因就落了网，就为了真济鱼，网险去弄破。伊就搁叫边仔迄只船做伙来斗3工，因就来将鱼装满了2只船，甚至2只船强要沉落。西门彼得看到，就拍伫耶稣的骹头前讲主啊！离开我是一个罪人。伊甲一切共做斗阵的拢惊吓，拢真欢喜，甲惊吓。讲即网所拍的鱼，伊的同伴西庇太的囝雅各、约翰也安尼。耶稣对西门讲毋免惊，对这点以后，恁要得到人，亲像今仔日所得到的鱼一般样。因将2只船安尼来靠了岸，就投下所有的来对耶稣以上。兄弟姊妹今仔日呢，咱特别欢迎对台南李文玉牧师娘吼，今仔日牧师要讲道，牧师娘呢要来献诗啦吼，咱这个时阵是毋是来邀请牧师娘？来献诗吼，咱是毋是拍破开邀请牧师娘来献诗吼？要将这个俄勒来献给主。耶和华我们的主啊，你的名在全地何其美！你将你的荣耀彰显于天。我观看你指头所造的天，并你所陈设的月亮星宿，便说：人算什么？你既然眷顾他；世人算什么？你竟顾念他。主啊，我神，每逢我举目观看，你手所造一切奇妙大功，看见星宿，又听到隆隆雷声，你的大
填满了宇宙中，我灵歌唱，赞美救主我神，你真伟大，何等伟大！我灵歌唱，赞美救主我神，你真伟大，何等伟大！天地稳定真正大，日日地阴带。咱着学老开声吟诗，互天地朗总三角欢喜。咱三角来学老上帝。
感谢主。